们来看那个第八章，实力养成的一些问题哦。好，来，首先先看 page 八之三第二题，质量 m 的物体在光滑平面上，受到一个量子 f 的固定外力作用后 ，t 秒内磁力对物体作功多少？那我们看到作功哈，来直觉大概在这边的话，因为你本来是要用力乘以位移，可是你这边又不知道位移是多少，所以我们这边哈来做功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想成就是动能的变化。如果我有办法找出它的动能变化来，那它当然就可以找出来它的作功。好，那这边动能变化跟这边 FT 有什么关系呢？我们在前面几章有学过哈，来那个 F 乘以 T 其实就是冲量。好，来 F 乘以 T 来就是它的冲量哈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如果只有写量子的话，所以向量符号就可以不要写。好，那这个冲量的话其实就等于它的动量变化。那这个动量变化的话，来就是末动量减掉初动量。那因为初动量是因为它原来是静止状态，所以来这一项是零。好，来这个式子就是告诉我们说，哦，来它的末动量其实是 FT。那知道末动量，来当然就可以求出来它的末数。好，来它的末数就是 FT 再除以来它的质量。所以我们这样子，这个是第一个先，就我确定功是要从哪边来找，然后之后再根据题目给我们的 FT 来找出了来末速度，所以来最后动，做了功来就等于动能变化，来动能变化就是末动能减掉初动能，那初动能一样哈，来初，对不起，那个初动能 K1， 好，来初动能因为是静止，所以来这项也是零，所以来这个动能就是二分之一 m， 来再来乘以 V2 的平方。所以就是二分之一 mft 再除以大 m 的平方，那这边就会得到我们这个题目的答案。好，那这个是我们利用这边来处理。那如果同学有兴趣的话，也可以去尝试哈。来，我们在上课讲过的，当你知道动量之后，来动能可以用 p 平方除以二 m 来试试看。好，来，这请同学自己去尝试看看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三题，互相垂直的两个力量，哈，来注意来，这两个力量互相垂直，一个三牛顿，一个五牛顿。那它同时作用在物体上面，由静止开始一段时间内来共作功68焦耳。那请问三牛顿的力量作功是多少焦耳？那这个题目它没有特别讲了，其实这两个力量应该是就是它是互垂直，但它应该都是在水平方向。好，所以也就是说这个力量有可能是像这样子哈。来，如果我们稍微画那个立体图的话，来，它应该是说，哎，我现在有一个力量作用大概是这样子，来是五牛顿。好，来再另外有个力量来跟它垂直，但是我现在因为要画成立体的，所以呢大概是这种样子哈。来，这边是三牛顿。好，那这可能是假设说这边叫做东，来这边是北，那它其实它当然还有一个是向上的方向哈，还有一个是向上的方向。好，那这个物体是在这边，那因为我受到这两个力量，所以我就会它有一个合力方向，来物体就会受到它跟它这两个力量的合力方向。那我们可以把它画一下，来这边这样子，好，所以来它就会往合力方向运动，来这就是它的合力哈，F。F 的话就是合力方向。好，那合力方向这样走，那走了多少呢？因为它这边并没有告诉我们走了多少。好，那如果说它沿着合力方向走的位移叫做 S， 好，来走的位移叫做 S。好，所以这个合力再乘以位移来，就是它这68焦耳。那它现在在问你说，来，这三牛顿的力量到底作功多少？那三牛顿作功的话，其实因为三牛顿在这边嘛，那你必须要去找出来位移在这个方向的分量。好，所以我现在我要把这个平面的部分哈，来再重新画，我就直接只有画平面的哈。好，那所以来只有在平面的话，来就是像这样。来，如果说来这是向东五牛顿，好，来那向北三牛顿的，来就是这样子。那这样的话可能会比较清楚一点点。注意这个是平面的图，那刚刚上面这个图的话是一个立体的图哈，所以这个是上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，根据刚刚讲法来，它应该会沿着它的合力方向。好，来，这是合力方向。好，那这个合力的话，我们也立刻可以算出来，这边五五二十五嘛，三三的九，所以来合力的话，大概就是根号34。好，所以第一个，我们可以根据它做功的话，等于它的合力再乘以它的位移，那这边是68焦耳，来这边是根号34，
所以它的位移 S 我们就可以找出来。好，再来，哎，这是它的核位移哈，来，这是核位移的方向是往这边。那我现在找出来是三牛顿所做的功，那三牛顿所做的功啊，你就要找出来这个位移在三牛顿方向上的分量。那我们刚刚如果说位移哈，因为我们哎，来，我重新画一个颜色哈。好，如果刚刚位移是这样子，刚刚那个橘色的是力，那位移是 S， 假设它就沿着这方向，所以你就要去把这个 S 分解成来这个方向。好，来这个，好，假设说这个叫 SY， 好，再来这边这个叫 S， 好，来这是 SX， 所以我要找的是 SY 这个值，所以来三牛顿所做的功就是我们写的哈，来 W， 好，三牛顿它所做的功 W3 的话，来应该等于什么呢？好，应该等于三牛顿再乘以 SY， 好，那 SY 的话就是 S。在这个三牛顿上面的分量，所以来这边应该再乘以西塔，所以就是 S 再乘以 cosine 西塔。好，来，那 cosine 西塔是多少呢？来自根据刚刚这三角形，我们这三角形里面这个是三，来这个是根号34，然后这个好来，你如果就再把这个画出来的话，来这个就是5，所以我们的 cosine 西塔从这个三角形里面可以发现来，它其实是根号啊，斜边是根号34，然后这个邻边是3。所以来这是 cosine 西塔，好，所以我们就很容易可以算出来。来，刚刚讲这个 S 的话是根号68再除以根号34，好， cosine 西塔是根号34/3，好，所以这样算很容易可以算，请同学自己稍微算一下哈，看我们有没有算错。好，来这样算出来应该是18焦了。所以这个题目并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简单，你要先透过哈来它的合力做功把它位移找出来之后，还要再找出位移在三牛顿上面的分量是多少。好，那这是第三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第六题。质量四公斤的物体啊，放在光滑平面上，以质量不计的绳子系着，绳子的另一端绕过没有摩擦的定滑轮，受到向下十牛顿。好，来，随着上向下十牛顿的定力缓缓拉动。这时候物体会沿着光滑水平面由 A 滑到 B， 好 ，A 滑到 B， 从这里滑到这里。好，那请问你十牛顿的拉力作功是多少？那可能很多人直觉哦，就是卡在这边，因为它这个地方，那到底要去怎么找它的这个位移啦，或者说什么动能变化？那实际上这个题目它有告诉你，我是受到十牛顿的定力。既然是十牛顿的定力的话，那绳子在这边拉，你只要看绳子往下拉几公尺，好，来，绳子往下拉几公尺，来就是它的位移。那这绳子往下拉几公尺要从哪边来找呢？好，其实是从这图上，它原来好来绳子在滑轮的左方这边来，原来是这么长，好，这么长，好，然后后来变成后来变成是这么长，好。所以它其实它的位这个往下拉的就是这两段长度的相减，所以来如果说我把这个叫做 S1 来这个叫 S2， 所以对我来讲来我的位移，所以第一个我们要先找出来我这个施力到底拉的长度是多少，就我施力的位移是多少。好，其实就是 S1 再减掉 S2。 好，那 S1 S2 在哪边呢？其实就是利用这边给的三角形的条件。好，因为刚刚这边这个是两公尺，然后这也是30度，所以我想很容易可以发现这个 S1 来这边是30度嘛，所以这是2公尺，所以 S1 应该是2再除以 sin 30度，好 sin 30度。好，那 S2 的话就是2再除以 sin 37度。好，所以这个应该是2除以1/2嘛，好，来4，然后这个是2除以来 sin 37度是1/5，所以应该是1/3。好，所以它其实位移就是1/3。好，来，这是两个斜边的差，其实是就绳子往右拉多少，然后它这时候就是它的那个位移。好，所以我们所做的功来就是 F 再乘以 S， 哈，因为它们方向一样，我想内积就可以不用写了。那 F 是十牛顿，位移1/3，所以来这就是1/20焦耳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做题目的时候要反。就是换个角度去处理它哈，或者换个角度去看，可能会比较清楚一点。好，接下来还有同学问的是在8-4页的第8题，所以来这接下来这边是8，好，来这边page 8-4页，好，第8题。
好，他问你说这个下面哪些情况之下，来物体所做的功是零？好，那第一个人造卫星绕地球运行的时候，如果它是由近远地点到近地点，万有引力做功是零吗？哈，那这个我们虽然还没有特别教过，但是我们可以从别的角度来思考一下下哈，就是说我们平常如果说一个物体在这边，哎，这边是地面。好，当你从高处往低处走，哈，来高，这边是高，这边是低。那我们知道来，其实它是在靠近地球。那这时候来，它的重力我们说是做正功。那人造卫星它其实也是一样，哈。这部我说我们这部分虽然还没有特别教到，但是也是一样可以来做类似的判断。好，如果我今天的地球是在这边，那这里这是远地点，好，来这是近地点。所以我从远地点到近地点，有一点就是说我这个被万有引力拉着靠近地球，啊，被拉着靠近地球，所以因为是被重力拉着靠近地球，所以它万有引力会做正功，所以来这边应该是正功，所以这两个情况是类似的哈，来，其实都是重力的特性。好，再来第二个，锥动摆，锥动摆重力对摆锤做功是多少？好，那可能有一些同学忘记了。来，锥动摆，好是像这样子哈，我们把这个锥动摆画一下。来，锥动摆它不是单摆，来它摆的时候来，它是也是在一个平面上面摆动，好来它是在一个平面上面摆动，所以来是这样子。那因为它是在水平面上面摆动，所以它位就在水平面上，那它的重力方向是在牵直方向，好来这是重力，然后它的位移方向来这个是水平面。所以来，重力和水平面是互相垂直，所以来，重力对摆锤做功的确是零，所以来 B 是正确的。好，第三个，在水平粗糙面上，沿着封闭圆轨道切线方向推物体，使物体绕行一圈，推力做功。好，这个我们因为已经学完第九章，再回头看这个题目就会很清楚。这个推力是非保守力，而且它力量其实因为它要克服摩擦力，所以它的力量哈，来第三个，好，这个推力 F。必须一直来跟我的位移方向其实是平行，所以来这边它其实会一直做正功，好，所以来这 C 是不对的。好，再来看 D 选项，物体沿着光滑斜面运动，好，来光滑斜面运动，好，这边我们画一下，来沿着光滑斜面运动。好，那沿着光滑斜面运动，斜面对物体的力量是什么呢？来，其实斜面对物体的力量来就是正向力，就是正向力。那因为是正向力来，那它是沿着这个方向运动，不管你是滑下来还是滑上去，好，来位移的方向都是跟力量垂直，所以来这做功的确是零。但是要小心哦，这是光滑斜面。如果说这个是粗糙斜面，那斜面对物体的作用力就除了正向力之外，还会包含摩擦力，所以来这时候做功就不为零。哦，我们讲过正向力是斜面对物体的正向作用力。那如果只是问斜面对物体的作用力，其实是包含正向力跟摩擦力。好，来再来第五个，在粗糙平面上运动的物体，重力对物体作功为零。然后我想这没问题，因为我已经是在平面运动，那重力的方向是向下，来跟平面基本上是垂直的，所以来这个的确也没有作功。好的，这是第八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 page 86，的同学的问题。好，来看第三题，一个弹簧力常数100牛顿公尺，原场0.5公尺，水平置于光滑平面上，一端固定，另一端与物体连接。如果对物体施力，来把弹簧压缩成长度0.1，来这要小心哈，它原场0.5压缩成0.1，哎，这个其实是暗示它的压缩量 x，因为我们平常讲的 x 啊，譬如说胡克定律 f 等于负 kx 的 x 指的都是那个弹簧的压缩量或者是伸长量，而不是它的全长，所以来这边其实压缩量是0.4公尺。好，那他问说，弹簧释放后从压缩端，好，压缩端就 x 等于0.4，到弹簧恢复到原场，来原场伸长量是零。请问弹力对物体所做功是多少？那若连接于弹簧上的物体继续运动，
就求至压缩端到平衡点右方。好，所以这边我们要注意一下，因为有在平衡点左方还有平衡点右方，所以刚刚那个压缩的哈，我们会建议这边把它写成是负的 0.4。 好，那至压缩端平移到平衡点右方，平衡点就是原厂。好，平衡点右方 0.3， 所以这平衡点是原厂嘛，所以来这边其实已经暗示你来伸长量就是在 0.3。那弹力对物体所做的功是多少？好，那这边就是我们讲的，当你要在计算弹力所做的功的时候，来这边要用的是，因为弹力是变力，所以一定要记得画图。所以来这边就是 x， 来就是刚刚讲的伸长量或者是压缩量。好，来再来这就是 f， 好，然后我们知道来它们之间是 f 是等于负 kx， 是这样子。好，来这条线就是 F 等于负 KX。 好，那这边是100嘛，来 K 的话所以就是负 100X。 好，所以它有几个点，好，它是从这边来是负的 0.4， 好，来到原长，后来又来到正的 0.3 的地方。好，所以第一题，好，来它问你说从压缩端就从这里来到平衡点，所以是这边，所以来它对应所做的功就是这一块面积。好，所以这边是 0.4， 那这里是多少呢？来这边是 kx 嘛，好 kx， 所以来这边应该是再乘100，所以来这边是40。那刚刚这边 0.3， 来一样，来它这边对应的，来这边的话对应的话应该是30。好，来这边是这边说的是负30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看一下，首先你要来判断这里我们知道所做功但是这块面积，但是到底是正功还是负功，这跟它的是从哪边运动到哪边有关。好，那我们知道弹力的话一定是向原点，所以不在左边这边，来这边已经是弹力的方向向这边。那如果是来到平衡点右方的话，来弹力的方向一定是向这边。好，来注意，来这是力弹力的方向。好，所以我现在因为我的位移，来从这里往这边，好，来这是位移，所以来在第一种情况之下，来在这块面积做的是正功。好，然后就是那块三角形的面积，所以是 0.4， 我们正负不要在这边处理哈，正负是自己来判断啊。那这个量那个三角形面积的话纯粹只是算量值。好，这边再乘以40，所以来这边算出来，来应该是八焦耳。好，来正的八焦耳。好，再来第二个，他说如果现在从压缩端好来平移到移到平衡点右方 0.3， 注意哦，来从压缩端，所以压缩端其实是包含从负的 0.4。 好，对，弹力做功多少，那做功的话就是应该是包含这两块面积。好，那我们刚才已经讲过，来第一块面积的话，来它做的是正功正八，那第二块面积是多少？来第二块面积的话注意，它是位移是往这边，好，是往右，但弹力却向左，所以来这一段绿色这个是负功。好，所以来我整个的功啊，包含第一块是正八焦耳，第二块的话是负功，好，就是绿色这一块，那这一块是二分之一，来底是 0.3 再乘以来这边是30，所以来就是8再减掉4.5，所以来这边是 3.5 焦耳。所以这个题目其实在上课有做过类似的，那同学就是要学习哈，判断它是正功负功，那就要像这边把力的方向还有位移的方向把它弄得很清楚，那就可以处理的。然后还要注意它的叙述里面，它讲的到底是全长还是伸长量，还有它是从哪里移到哪里。还这是第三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第四题，一个百叶窗共有 N 片叶片。好，现在挂下的时候来长度是 L。 好，那长度是 L 的话就暗示每一片它的长度哈，来这边其实是暗示每一片长度是 N 分之 L， 那每一片的重量是 mg， 求将窗帘全部拉上去的时候来应该要做功多少。好，那这边我们要稍微先判断下来它大概是怎么一回事。好，来假设说这个是窗帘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它应该是会有百叶窗嘛，对不对？来，它应该会有一片一片一片，好，来又一片。好，那我现在要把它这个拉上去，那根据我们的判断哈，来我最早要怕，因为这一定是一个便利嘛，最早要拉上去的时候来要包含全部的重量，所以最早一开始的时候来它所需要施的力量，一开始的时候来应该是要施量是 nmg， 好，来就是 n 片。
好，那上去多少呢？来，第一片上去之后，来第一片，然后在这边，好，来第一这个应该讲说，来这边第一片，来这样上去，上去的长度呢是n 分之 l， 好，来第一片是 n 分之 l， 好，那第一片上去之后，第一片上去之后，来再往下拉，那剩下就是 n 减一片，好，所以来我要拉的是 n 减一 mg， 好，那这时候一样来，它再往上走 n 分之 l， 好，那这时候有两片上去的。所以接下来的力量又会再轻一点，所以来我就要变成是 n 减二 mg， 好，再上去 n 分之 l， 好，然后最后来这样子一直一直撕，好，到最后哈，来最后那一片要上去的时候，来剩下就最后一片是 mg， 那上去也是 n 分之 l， 好，也是 n 分之 l。那以这个，如果说我今天因为它是便利，如果你说要把这个图哦来画出来的时候，来大概是像这样。好，有一点像这样。好，这边所需要施的力量。好，注意，来刚开始的时候是 n mg， 然后它的位移的话是 n 分，好，这个话就是 n 分之 l。好，然后它这边施的力量是 n mg， 好，这样子。好，之后来，我现在施的是再少一点点，就是 n 减一 mg。好，但是呢，我一样要上升 n 分之 l。好，之后是 n 分之 2mg， 然后这样子再上升 n 分之 l， 好，来就是这样一直啊，一直好，一直一直好，来到最后这样上去。好，所以所做的功其实就是这一堆长方形哈，来面积的和，好，在这个题目的判断是要像这样子。好，所以来做功应该等于什么呢？好，来最早的时候来施的力量就是 nmg， 对不对？来，然后它的这边是 n 分之 l。好，第二个话是 n 减 1mg， 再乘以 n 分之 l， 好，再来的话是 n 减 2mg， 好，再乘以 n 分之 l， 好，一直加，好，加到最后一次，来最后一次的时候，施力只剩下最后一片，就 mg 再乘以 n 分之 l， 所以这个题目基本上是一个等差嘛，哈，来是一个等差级数。好，所以我们这边可以把相同的哈，来这里面有相同的就是 mg 还有 n 分之 l 都一样，所以就是把 mg n 分之 l 把它抽出来，那里面就是 n 再加上 n 减一加上 n 减二，来一直加，好，加到一，好，那我想这个同学应该自己会加没问题哈，所以这个加完应该是二分之n 加一再乘以 mgl， 来，这是第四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 page 8之7、好，来，同学问了8之7的第6题。一个直点在一个直线上运动，好，那这个是这个图里面是直点所受的外力 F 跟位置的关系，那直点的起始位置是在 x 等于0，好，来，这个很重要哈，来，这因为这会牵涉到是正功还是负功，所以我的出发点在这边，然后起始速度是沿着正 x， 所以来一直往这边跑。好，来，他问他的速率何者最大。好，那我们这边知道，来，所做的功其实就会变成它的动能，好，来，所做的功其实就会变成它动能的变化量，那所以这边就会牵涉到说，来，这边到底是在做正功还是负功。那因为这边从这一段大家可以发现说，我的位移是往这里，然后这边的力量是正的，所以来这边这是正功。好，那丙这一段呢也是一样，来也是继续往这边跑，那 F 也是正的，所以这边也是正功。好，所以功一直在增加，所以动能也一直在增加。可是过了丁点之后，来注意这边继续往这边跑，可是力变成负的，所以来这边会变负功，所以它的变成它动能就会减少。所以我的动能增加量，来其实会增加量，来待到这边的时候，来动能应该最大，因为这边都是正功，那过了丁点之后变负功，代表它的速率会减，动能会减少。好，所以在这边是用判断就可以判断出来，来D，好，就是丁这个地方的速率最大。好，好，这是第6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继续看。page 8之11第2题，一个质量2公斤的木块在5秒内速度由 V1、等于 36i 减 8j 公尺每秒变成 96i 加 72j 公尺每秒，其中 ij 代表是 x 方向跟 y 方向的单位向量，则动能变化量。
好，来注意一下哈。哎，其实这个所谓的动能变化量，来就是末动能减掉初动能。那末动能的话，其实就是二分之一 mv2 的平方减掉二分之一，来 k1 是二分之一 mv1 的平方。好，所以这边我们如果把它整理一下来，就是二分之一 m， 哎，来 m 的话是两公斤。好，来是 v2 的平方减掉 v1 的平方。好，那这个是一个平面的运动，所以我的这个东西，我们可以说来，它叫做 vx， 来这就是 vy， 对不对？它是两个分量，所以其实我们根据毕氏定理就可以知道，来 v1 的平方其实就等于 vx， 好，假设说这叫 1， 这叫1好了 ，v1x 的平方再加上 v1y 的平方，所以来其实 v1 的平方就是36平方再加上8的平方，好，来这边。请同学自己去算一下，好像是1360的样子哈。好，再来，那 v2 的平方，好，这也是它两个分量， v2 的话就是它两个分量，来就是 v2x， 来这个是 v2y， 所以来这个值其实就是96的平方再加上72的平方，那好像是5184。好，请同学自己一样亲自算。好，所以这边其实就是让你去知道说我在算 V1 平方 V2 平方是怎么处理，就是用毕氏定理。好，所以来这答案我想就很清楚了，来这边就是2，那这边的话就是5184再减掉1360。好，那这算出来应该没有错哈，来应该是13040。好，来这是第二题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第四题。一个质量是 M 的物体，来动能是 K。那现在受到外力作用，速率增加 delta v， 则外力对物体作功多少？好，来一样，根据我们讲的，来它这外力应该就指的是它合力了哈。来它作功台其实是动能变化，那动能变化的话，来要用末动能减掉初动能。好，所以这个末动能的话是二分之一 m 来 v2 的平方。好，那初动能就是 k 哈，来，因为它题目里面初动能就是 k， 所以你变成要先设法求 v2。那这个要怎么去找 v2？ 其实因为这边初动能是 k 嘛，所以它又告诉你，所以我这边如果我的初速度，好，来，我这边算出来，来，我的初速度是 v1， 然后我的速率增加 delta v， 这句话就是暗示末速是等于 v1 加上 delta v， 所以我 v1 其实是可以求的。那这样 v2 也可以求，所以这样就可以求出我们的答案。好，所以我们在这边稍微做一点处理一下。好，首先你要先利用初动能2等于二分之一 mv1 的平方，好，来求出来它的初速度是 2k 除以 m。 好，然后之后利用刚刚讲的，来它因为它速率增加这样，所以对我来讲，来 v2 就会等于 v1 哈，v1 再加上 delta v， 所以来就是这边 2k 除以 m 再加上 delta v， 所以我们必须把这个 v2 带回来这边。好，所以这边写到这边好了哈。好，所以所做的功就等于二分之一 m， 来 v2 的话就是这边根号 2k 除以 m 再加上 delta v 的平方，好，再减掉来刚刚讲初动能是 k。好，那请同学自己把这个做平方。好，那平方之后你会发现这个 K 应该会被消掉。好，剩下它的交叉项。好，所以剩下交叉项其实就是 delta V 再乘以根号 2MK。好，那还有一个最后一项齁，还是二分之一 M delta V 的平方。好，这个在计算上面没有很，就是稍微有点耐心可以去处理，但是观念上面要弄清楚，它的有了 K 就可以先找出初速度，然后之后再把末速度求出来，那就可以求出动能变化，那就是相当于外力作功。好，这是第四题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第六题。一个质量是 M 的物体，原来以 V 的速度向东运动，那受到一个向北的定力作用，好，如果作用时间是 t， 则外力对物体作功是多少？好，外力对物体作功一样嘛哈，来这边的观念还是一样，但我要求这边。好，所以第一个观念还是，来我要求作功，还是相当于求动能变化，所以我还是要去找二末动能再减掉初动能，
所以呢就是二分之一 mv2 的平方，好，等于减掉二分之一 m， 来，它的初速度是 v， 所以就是 v 平方。好，现在问题是 v2 我不知道，那 v2 应该怎么办呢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题目跟刚不一样，因为它那个只有告诉这边讲速率增加 delta v， 代表它没有方向的问题，但这题方向上面有问题。好，来，它原来是以 v 向东运动，所以来我原来是向东是 v， 注意，好，来这边是 v， 那后来受到向北力量，那受到向北力量代表向东方向速度是不会变。好，来，所以我受向东速度来一直维持来这样子，可是我受到向北的力量是 F， 所以我就会得到一个向北的速度，所以来这边应该会有一个得到一个这边速度，来这个速度假设说来这速度叫做 VY 好了。好，所以我真正的哈，来我真好，这两个合起来，来这两个合起来合速度才是我真正的末速度 V2， 就是刚刚讲的。所以这边我们要知道 V2 其实，好，这边只是 V2 的平方其实就是等于 V 平方再加上 VY 平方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就可以带回去。所以这个题目的判断，来这个第四题跟第六题的差异在这边。第六题来，这是一个平面的。好，那问题是 VY 是多少？好，因为我们刚刚讲过受力是 F， 对不对？作用时间是 T， 注意哦。来，所以我现在在这边的话就会得到向北，好，来向北的 P， 好，来 PPY， 来其实就是 FT。因为我们讲过嘛 ，F 乘以 T 的话是它的动量变化，那因为这方向出动量是零，所以来 PY 就是 FT。这个在刚刚前面不知道哪一个题目里面有带过。好，那求出来 PY 之后，所以 VY 就会等于 FT 再除以 M， 好 ，FT 再除以 M， 好，所以这样的话就可以求出来了。来 ，VY 是这样子，好，所以我们可以把整个都带回来，嗯，来把这个带回来这边。所以对我来讲，来 v 这就等于 v 平方再加上 ft 除以 m 的平方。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个整个带回来这里，嗯，对不起，我们就不再另外写了。好，来第三个写在这边。好，就等于二分之一 m， 来 v2 的话就是刚刚讲的 v 平方再加上 ft 除以 m 的平方，好，再减掉二分之一 mv 的平方。好。所以这边我想就很清楚的，也是请同学自己去处理一下，来这个答案应该没有问题，来这是第六题。所以我想那个第四题跟第六题两个请同学去做一点比较，好，一个因为是直线上的运动，所以速率增加是直接加上去，好，但到第六题的话它的受力方向跟它原来初速度方向不一样，所以你在算末速度的时候必须要用毕氏定理来处理。好，来这是第六题。好，再来有同学问的是第七题，某人将质量420克的足球，来小心哈，来这是克，所以等一下要变成 SI 之后它是公斤哈，来速度是20公尺每秒，沿地面行进的哈，球速是20，然后沿地面行进的80公尺后停下来，球和脚接触的距离是20公分，好，球和脚接触的距离是20公分，好，忽略空气阻力。好，第一个踢球的时候脚对球的平均作用力是多少，那这个题目其实也是用到，我球之所以会得到一个速度完全就是因为脚对球的作用力，所以这边也是要用到功能定理，来我这边我的做功其实就等于它的动能变化，那这个所做功来就是我平均作用力 F， 那它题目有告诉你，来我们接触的距离，来球和脚接触的距离其实就是它作用的位移，就20公分，所以来就是乘以 0.2，好，然后等于什么呢，来等于它这边的动能的增加，来动能增加的话就二分之一，来注意哦，来刚刚讲这边应该是 0.42 公斤，好，再乘以20的平方，好，20的平方，好，所以我想这样子很容易可以算出来，来这个 F 的话是420牛顿，好，这个是第一个脚对球的平均作用力。好，再来第二个，地面和球的平均摩擦力是多少牛顿。好，这边其实是说现在刚刚是
人施力嘛，哈，就脚施力，然后得到动能。可是最后球又停下来了，好，球从20，然后走了80公尺之后又停下来了。那请问为什么会停下来？当然是因为摩擦力。所以这边再度的利用合力做功等于动能变化，但现在合力是摩擦力，所以是负的 F。所以你要弄清楚是摩擦力作用的距离是什么，好，或者说摩擦力作用位移。那摩擦力作用位移是80，所以这个题目其实是在考什么？就是什么力它的位移是什么？你要定义清楚。脚施力的位移是20公分，摩擦力作用的位移是80公尺。好，然后等于动能变化，那球因为最后停下来，所以末动能是0。那初动能也是一样，来是1/2，再乘以0.42，再乘以20的平方。好，所以我想这样的话一样可以把摩擦力来算出来，来摩擦力的话应该是 1.05 牛顿，请同学一样来亲自处理，好，处理看看。好，来，这是第7题。